明大哥，明大一直在劝我，可是我，可笑，只是可笑，我算什么呀？我简直是个笨蛋。 一直被林英大哥保护的笨蛋，一个不知天高地厚的傻小子。林英大哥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。秦虎，人死不能复生，你。 林英大哥中毒的时候，明明可以救他的，对不对？是。